早上不知道吃什么的时候，你就做这种早餐，又快又好吃，营养还不错。鸡蛋的花纹你想出来好看一点，那你不要打得太碎，这样有黄有白，就很漂亮。今天我这个蓝莓比较少，所以给它打侧。减脂期你想喝饮料解馋的话，就喝这个，它几乎没有热量，然后气泡又非常充足。这个橙子的皮儿这么薄，我觉得它大概率是时间比较长，但是可能也有特殊情况哈。不过我觉得我应该没有理解错吧？是不是也有这种天生就皮儿比较薄的？从这边给它开一个小口，然后这样给它切断。这样的话呢，就可以非常的快速。如果是小朋友的话，你可以再给他切两半，然后这样就比较省事儿了。做油浸大蒜，我这个绞馅的机器它是大功率的，就是可以用来做一些牛肉丸啊、猪肉丸之类的。它就是比普通的确实要大一些，不过它做丸子什么的很好用。你就是虽然大，但是你放一点点东西进去，它也能给你打得很碎。各种各样的食用油都可以，只要是能进锅，然后热炒的都没有问题。密封保存的话，基本上能放半个月左右，但是你正常做饭，1个礼拜差不多就可以用完这一罐。老板的早餐就比较简单啦，哈哈，有的时候真的不知道到底谁是老板呢，好搞笑。昨晚吃剩的这个血肠。早饭好了。